如果当未来某一天，科技足够发达的人类找遍了宇宙的每一个角落，却没有发现任何别的文明，那将会是何等的孤独与绝望。目前普遍认为宇宙的年龄是140亿年左右，而太阳系的年龄是50亿年左右，地球大概诞生在46亿年前。以人类目前的科技水平，可观测到的宇宙范围为半径460亿光年，其中类似银河系的星系有2万亿个，每个星系类似太阳的恒星有3000到5000亿颗，几乎每个恒星都有大批的行星相伴。按照现代概率学和统计学的方法计算，仅银河系就应该有20万颗类地行星处于类似地球的生命宜居带，其中1%可能进化出智能生命。以最保守的计算，银河系也应该有2000多个智能文明。可是事实呢？除了地球以外，人类目前还未发现其他任何一个星球有生命迹象。茫茫宇宙，仿佛只有地球一处在吵吵闹闹，不断地对外发出各种信号。其他的星空深处，一片死寂，安静的让人类感到害怕。难道光芒所至之处，全都是沉寂和虚空？为什么我们找不到外星生命的痕迹？他们去哪了？1950年，诺贝尔奖获得者费米提出了一个反问。理论上讲，人类能用100万年的时间飞往银河系各个星球，那么外星人只要比人类早进化100万年，现在就应该来到地球了。可他们去哪了？这就是著名的费米悖论。不久后，费米去世。1959年，弗兰克·德雷克在费米的基础上提出了文明诞生的7大因素公式。为了通俗易懂，我简化一下 ：n 等于1乘2乘3乘4乘5乘6 7。n 银河系可能与我们接触的文明数量：1银河系恒星数量；2恒星有行星的比例；3行星中和地球类似的比例；4有生命的行星比例；5进化出高等生物的概率；6能够通讯的概率；7文明存在时间占行星生命周期比例。从目前来看 ，n 外星文明数量无限接近于0，而1恒星数、2行星数、3类地行星数基数极其巨大，所以问题就出在4、5、6、7 4个因素上面。如果4行星有生命，5进化出高等生命的概率，6能够通讯，这3项概率很低，那意味着我们很有可能得承认人类是宇宙中独一无二的存在。可就目前来看，人类是极其特殊的存在，这一观点的可能性基本为0，因此4、5、6 3项不应该概率很低，而1、2、3 3项已经证明数值很大。想要得出 n 无限接近于0这个结论，关键就在第7因素上面了。第7因素，文明存在时间占行星生命周期比例。我以地球为例，人类文明存在时间300万年，埃塞俄比亚猿人化石；地球生命周期46亿年 ，UPB 同位素。大家自己算算比例大概是多少？也许这个宇宙的确存在许许多多的智慧文明，但从没有一个文明能够跨出星系。星际航行的难度远远超出了我们的预计。而每一颗行星的资源是有限的，质量是守恒的，在没有星际航行能力之前，这个文明就会因为资源不足而产生文明倒退。在光速的限制下，人类的进化速度甚至永远赶不上宇宙大撕裂的逃逸速度。无数的文明就像地球一样，在一个时间点飞速的发展，直到母星无法承受文明的资源需求，也没有找到一条逃出星海的出路，最终在绝望和无助中困死在母星，周而复始，不断循环。那人类可不可能是地球上的第一批文明呢？地球的年龄是46亿年，目前最早的生命化石是34到38亿，2011年澳大利亚发现的单细胞生物化石。此后30多亿年的时间，从太古宙到寒武纪到白垩纪到全新世，生命从单细胞原生物进化到父细胞原始植物、藻类、蕨类，再到软体动物、有壳节足动物、三叶虫、脊椎动物、鱼类，再到两栖爬行动物、恐龙，再到哺乳动物、始祖兽，再到灵长类动物、人类，直到近1万年才出现人类文明的雏形。至于科技飞速发展，是在1765年工业革命，至今不过200多年的事。在这生命进化的38亿年里，我们没有从地壳中找到另一批文明存在的痕迹。
所以人类是地球第一批文明的可能性极高。退一万步说，理论上也只存在2种可能，说明人类不是地球第一批文明。一、太阳系的年龄只有50亿年，而太阳是在前代恒星残留星云中诞生的恒星。在此之前，是否存在过类似地球的生命行星？可即便有，那也不属于地球生命。二、在地球诞生的46亿年到38亿年单细胞生物诞生的8亿年间，诞生了先于人类的文明。前提是在行星刚刚诞生、各种极端环境下，进化出了类似人类的文明。人类用38亿年，他们只用了8亿年。更何况，你真的以为只要是生命就能进化出高等文明？恐龙存在了2.6亿年，远高于人类的300万年。可高等文明呢？地球上诞生高等文明的4大条件：一、掠食者的眼睛。眼睛位于面部前面，提供立体视野，产生人的空间想象力和抽象思维能力。二、对立的拇指，可以使用工具，可以用火，从而诞生了农业文明。三、充满好奇的心，推着人类不断的质疑，不断的向前发展。四、发达的声带，诞生语言的重要条件，让沟通和交流更加便利。地球上同时满足这4个条件的生物有几种？